番外三大婚继续，浩浩荡荡的迎亲队伍总算进入了偏殿。邵婉听见有人进了房间，那人轻轻牵起他的手：“走吧，婉婉。”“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”他慌乱地抹了抹眼角的泪，使劲摇了摇头：“不晚不晚，只要是你，多晚都没关系。”他感觉自己被人打横抱起，那人步伐沉稳，抱着他一步一步向外面走去。真好，将头轻轻靠在他的胸膛。怕你飞远去，怕你离我而去，更怕你永远停留在这里，每一滴泪水都向你流淌去，倒流回最初的相遇。婉婉，知道吗？这个世界上我最害怕的就是让你受苦，偏偏我又是让你受苦的那个人。我知道什么是最可悲，你遇见一个人，犯了一个错，你想弥补想还清，到最后才发现根本无力回天，犯下的罪过永远无法弥补，我们永远无法弥补犯下的。听着墨渊沉沉的嗓音，邵婉浅浅一笑，轻轻开口：在这短短的一生，我们最终都会失去，你不妨大胆一些，爱一个人，攀一座山，追一个梦，是的，不妨大胆一些，只要你的心是善良的，对错都是别人的事。守望轮回，爱苦别离，生命轮回本就是一场奇迹，不开心活得再久又有什么意义呢？番外四小燕壮士。邵婉大婚之前借宿太晨宫时，魔族无人知道他已回归。冰块脸出来打架。一天，燕池雾的声音一如既往地在晨时响起。正在太晨宫和凤九唠嗑的邵婉吓了一跳，朝门外瞟了瞟：“小九，什么情况？”“哦，小燕壮士来找东华打架了。”凤九软糯糯地笑了笑，说起来，小燕壮士还是你手下的人啊？“我手下的人？魔族的？那我是不是还得管管？”邵婉尴尬地摸了摸鼻子，魔族的人怎么赶上九重天闹事，还敢喊邵阳冰块脸？说到这儿，他又扑哧一下笑出声，这个名字莫名贴切。清了清嗓子，他昂首阔步地走出房门，看到了一身绿衣绿裤，插着腰叫阵的燕池雾。这家伙长得如花似玉的，为什么凤九竟然叫他壮士？闹腾什么呢？吵着祖宗我了？邵婉冲他抬了抬下巴：“你谁呀？还祖宗？”燕池雾上下打量着邵婉：“老子没有祖宗。”邵婉忍着抽搐的表情自我介绍：“我是魔族始祖邵婉，老子是青之魔君燕池雾，人称小燕壮士。”燕池雾幡然醒悟，且来不及想这位沉睡30万年的祖宗如何会出现在这里，慌忙大大方方地鞠了一躬：“多有得罪。祖宗，你可曾看见冰块脸？他答应老子跟我打一架的。”邵婉抖了抖，想起自己不堪回首的记忆，被打趴爬起来，被打趴爬起来。“怎么，你有把握打赢邵阳那个变态？”“没有。”“那你来送死。”“老子就是想跟他打架。”恶向胆边生，邵婉突然觉得豪气干云：“好样的，祖宗我陪你。”凤九本来就因为他俩一人一个祖宗一人一个老子笑得不能自已，看着这两个脑回路统一的人突然达成共识，更是笑得变回原身，在地上滚了几滚。随后他立刻被抱了起来，修长的手指在他头上揉了一揉：“跟你说了多少次地上凉？”东华略带嗔怪的口气，听了那两人一身鸡皮疙瘩。凤九在他胸口蹭了蹭，抬眼看向并肩站立的两个人：“你们俩干嘛？”“老子找你打架。”燕池雾吼了一声。东华漫不经心地嗯了一声，给凤九轻轻顺着毛：“小白，你想打哪个？为夫摁着给你打。”凤九摇了摇尾巴，纠结了一会儿，表示一个也不想打。“冰块脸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”“士可杀不可辱。”燕池雾气得直跺脚。被吵得烦了，东华将凤九塞进衣襟里，随手召出苍河：“别废话了，要打就一起上吧。”最终东华帝君一挑二完胜。鼻青脸肿的燕池雾感叹：“痛快，老子下次还来。”浑身青一块紫一块的邵婉感叹：“
真特娘的后生可畏，真想知道这位壮士是怎么疯的。番外五妲己，帝君。崇林慌慌张张地跑进大殿，速去瑶池啊，帝君。什么事？慌慌张张的。东华的声音远远地传来，在裴帝后捞鱼。后花园。崇林觉得自己一定是听错了，捞鱼？开什么玩笑？帝君一向是钓鱼的呀。跌跌撞撞跑到后花园，他差点吓了一屁股跌坐在地。东华站在水里，穿着一件极简易的衣袍，裤腿卷到大腿根，袖子落到胳膊肘，领口大大的开着，一直开到胸口。帝后骑在他的脖子上，小手搭在东华头上，不时兴奋地大叫：“东华，那里那里！”帝君便俯身伸手一捞，一条草鱼就被提了上来，被帝君扔进鱼篓。看见崇林，他拍了拍凤九垂在他胸口的小腿：“小白，今天就玩到这里，本君有事要处理。”凤九开心地点点头，化为一条火红的小狐狸，挂在他脖梗上，像是一条火红的围巾。上岸，抬手更衣，东华又变成了那个扣子系到喉结，袖子垂到手腕，袍子拖到脚跟，穿戴复杂，不苟言笑，傲然于九霄之上的帝君。凤九变回人形，躲在他身后，好奇地探了探脑袋。崇林突然开始怀疑自己到底称不称职，他自以为熟悉帝君的每一个喜好，如今却发现自己根本不了解真正的帝君。什么事？要本君速去瑶池。哦，崇林醒悟过来，想起自己有大事要说，引蛙娘娘钦差，说是有位苏妲己在人间助武王伐纣有功，升天为仙，请帝君去封职。东华微微蹙了蹙眉，抬手算了算，苏妲己，九尾狐，听说是。哇，凡间修仙的九尾狐啊，我还没见过呢。我们青丘都是天生九尾。凤九两眼放光，扯了扯东华的袖子：“东华，带我去吗？”帝后怕是不妥。崇林吞吞吐吐，瞟了一眼帝君的神色。不等东华开口，凤九已松开了袖子，有些失落：“哦，对不起啊。”随后伤感地拍了拍东华的肩：“你放心的背着我去见别的狐狸吧。”“我不吃醋的，我在家给你做饭。”崇林的表情有些抽搐。本君背着你去。东华忽然反手一捞，把凤九扛到了肩上，背着不好看，还是抱着去吧。说罢，凤九被化为九尾红狐趴在了他怀里。崇林张了张嘴，又默默地闭上。沉默是金，这一定是个假帝君，如果这个是真的，那以前那个一定是假的，反正有一个是假的。到了瑶池，只见一个女子立于瑶池中央，一脸迷惘，杏脸桃腮，娇身柳腰，乌云叠鬓，恰似天仙。一袭紫衣飘逸，九条雪白的狐尾迎风招展。东华怀里的凤九忽然有些怀疑人生。好看，这狐狸是真的好看，关键它也是紫衣服。酸溜溜地看东华的紫袍一眼，他叹了口气，悄咪咪地瞟着妲己的胸，再看看自己的，酸意更甚了。谁让自己还是个奶狐狸？感受到小狐狸的心思，东华的表情有一瞬有些扭曲，又很快恢复正常，安抚地摸了摸凤九的头，他清冷的声音响起：“你就是苏妲己？”“是。”那女子连忙跪下叩见东华帝君。“他怎么认得你？”凤九好奇地看着东华。“反正不是从折颜的藏书上看到的。”东华微微挑眉：“起来吧，你先则不稳，可是有执念未化？”“有。”妲己的声音有些颤抖，却坚定不移说：“妲己自请下放幽冥司。”他再次跪下，随便什么一官半职无妨。东华勾了勾嘴角：“何故？”“但求，但求。”两行清泪忽然从眼角流下，妲己的声音哽咽：“但求幽冥司放过帝心，放我二人相见。”“帝心？纣王？”妲己的抽泣声阵阵。东华若有所悟，抬了抬手：“准了，你去寻谢孤愁，
他自会帮你。多谢，妲己含泪起身离开。自古红颜多痴情，痴情多薄命。凤九看着他远去的背影感慨，这里面怕是又有什么故事，只怕如墨渊上神和少婉姐姐一般撕心裂肺，上穷碧落下黄泉吧。东华，我在番外六爬山。夜华和墨渊在处理政务，过于无聊的白浅和少婉达成共识，决定组团爬山。毕竟身为神仙很少锻炼，也趁这个机会强身健体。联系凤九时，凤九很愉快地一口答应。当然了，不出所料，集合的时候是帝君和凤九一起来的。东华他在家也没事干，我就把他带来了。凤九笑容灿烂，想想自家的事业型老公，另外两个人不约而同叹口气。半山腰，特娘的累死祖宗我了。少婉一巴掌拍倒一棵树，走路怎么这么远，还是非方便点。祖宗我先走一步了，在山顶等你们。在白浅和凤九诧异的目光中，他华丽丽的化为凤凰原身，长鸣一声振翅飞去。不带这样犯规的呀。白浅无辜地看了看剩下的两人，那我也先走一步了，你们二位慢慢走啊。于是白浅化为一只雪白的九尾狐飞奔上前，看着两人绝尘而去，凤九扯了扯僵硬的表情。东华，不好意思了，既然这样我也不行。凤九委屈地看着东华，忽然冲着他身后惊叫一声，哎，滚滚。东华回头，凤九趁机变回原形，飞快跑上前。意识到自己被骗了，东华苦笑着摇了摇头，这个小东西这么不听劝，待会儿有他受的。山顶，白浅和少婉开心地追逐打闹，凤九委屈巴巴地窝在东华怀里。轻点儿，哎呀，疼疼疼。东华小心地又摘下一颗苍耳拍了一下他的头。凤九泪汪汪地看着自己美丽的皮毛上挂满了苍耳，可怜巴巴地叫两声，都跟你说别乱跑了，这地方苍耳很多的。东华手上动作万分小心和精细，生怕带下凤九一根毛，你姑姑好歹还晓得画个仙杖再跑，你怎么这么不小心。抽了抽鼻子，凤九舔了舔东华的手，我不好我不好，我应该抱着你飞上来的。揉了揉凤九的头，东华果断服软，满意的再舔两下，凤九舒适的闭上眼睛享受抚摸。爬山锻炼计划就此泡汤，不过还是好开心呢。番外七小剧场合集。小剧场合集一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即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。凤九把书摔在了自己脸上，啊，这么一大段根本背不掉啊。为什么佛理会考这种变态默写？因为默写以外的东西你更不可能会。东华毫不客气地敲敲他的头，凤九气鼓鼓地扭过脸去，要不然本君带你去见县观世音本尊如何。凤九瞟了东华一眼，勉为其难地答应了。见到观世音以后，凤九一直是扭曲的表情，回到太成宫他终于憋不住了，哈哈哈哈。为什么观世音是男的啊？笑死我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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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东华无奈地看着他，观世音男身女相，凡人的意志而已。为什么是男身女相？凤九突然来了兴趣，要不然你脑补一下女身男相。二，凤九神秘，东华告诉你一个好消息和一个坏消息。东华淡淡的，哦。凤九，好消息是凤九喜欢你，
喜欢你喜欢的不得了。东华，淡淡的，不用你说，本君也知道。凤九低着头，哦。东华瞟他一眼，那坏消息呢？凤九，我是骗你的。东华放下手中的佛经，失落地盯着凤九，是吗？凤九扑哧一声笑了出来，是的，我是骗你的，根本没有坏消息。三，如果你的父君不让你和娘亲睡，团子，父君和娘亲又要干正经事了呀。团子很乖的，绝对不打扰你们办事，能不能不要赶团子走？哎，父君，干正经事你脸红什么呀？白浅满脸通红，团子，是谁告诉你我和你父君是要干正经事？团子，程昱。夜华清明剑在手，连送。你等着。白滚滚，什么？父君您不要我和九九睡？真的吗？东华，怎么诓你不成？白滚滚，太好了啊，终于不用半夜起来给九九盖被子了啊，激动啊呀呀。凤九，我这么招人嫌弃吗？东华，没事，我喜欢你就行。四，帝君腿疼。帝君，小白过来。凤九，嗯。帝君，为夫这右腿不知为何酸痛难忍，小白可否帮我揉揉？凤九诺诺地笑了笑，那当然了。揉着揉着，凤九忽然停住了。帝君，嗯。凤九，夫君，你左腿疼吗？帝君，不疼。凤九，那右腿为何会疼呢？帝君，许是年纪大了。凤九，可是你左腿和右腿年纪一样大呀，为什么左腿不疼呢？帝君沉默了半晌。凤九眨巴着蠢萌的大眼睛，帝君，小白，你若实在想帮我揉揉左腿，我也不会拦你。五，考试前，白浅，夜华，我回头可以抄你的吗？夜华，浅浅你多虑了，我直接写你的名字便好。白浅，夜华你真好。程昱，连送，我回头可以抄你的吗？连送，我想想啊，怕是有点麻烦，我昨天答应了某某女仙下街童让她抄，前天答应了某某和某某，大前天答应了。哎，程昱你干嘛别走啊，我就是怕众人答案雷同。程昱，不好意思，三殿下，我今天怕是脑子进水了才会来找你。凤九，帝君，我回头可以抄你的吗？帝君，不可以。凤九，今晚睡外面。帝君，小白，你就算连名字抄了我都不说什么。考试结束，灵宝天尊评奖试卷。这是历史考试，第一题非常简单。东华帝君是个什么样的人，这你们都能答错。自己读读你们写的什么东西。夜华，东华帝君不理俗事，远离红尘，除却关乎着四海八荒太平大事，从不给任何人面子，是个只适合挂在墙上的神仙。灵宝天尊，嗯，你是对的。下一个，白浅，东华帝君是我家小九的夫君。灵宝天尊，你连题目都没看懂。我问的是他是个什么样的人。算了，下一个。连送，东华帝君，人称东对对，擅长对人。东华，连送，帝君你这是什么表情？东华，你赢了的表情。灵宝天尊，程昱，你和连送写的一样，怕是照抄的吧？程昱，我。灵宝天尊，关键对这个字你不会写也就算了，抄都能抄错，人才。算了，下一个。凤九，东华帝君是个既护内又不讲道理的人。灵宝天尊，东华，怎么有意见吗？本君看来还是这个答案比较适合本君。凤九，东华你最好了，西。灵宝天尊，帝后开心就好。番外八清明节独立番外，天苍白的可怕，雨丝层层叠叠漫天，他苍白的衣角染了泥水，沉重而灰暗，紧抿的唇没有一丝血色，衬着浩浩银发，整个人除了白没有其他的色调。白色是纯洁的，却也是无力的，目光没有焦距，没有颜色，没有深度，浅浅的，投向囊蒙的细雨，
苍白的天地，这是他曾想誓死守护的天地。他曾愿自断姻缘守护的四海八荒，嘴角微微勾起，是嘲讽又似失魂。他在熙熙攘攘的人群中漫步而过，城下千百道怪异的目光。路边的小摊上，红艳艳的糖葫芦刺痛了他的眼。东华，等你把大事解决了，我们去凡间玩嘛，听说凡间的糖葫芦可好吃了。清脆的声音在耳畔回荡，一切还像昨天一样。他差点就以为有一只小狐狸站在他身畔，眉眼如画，笑语盈盈。好不好吗？好。小白，你要怎样都好。他欣喜的应答，仓促的回头又回头，他无助的转来转去，像走丢的孩童。小白，小白，你在哪儿？天地茫茫，模糊而真实，没有他的小白罢了。一丝血迹从唇畔吸出，他的指节捏得咯咯作响。卖糖葫芦的小贩诧异地看着眼前的疯子，后退了两步。客官，你买不买？小贩厌烦地嘟囔，别把我客人吓走了。他失魂落魄，听不清对方的声音，只觉得心脏是鼓的疼痛。小白，小白，他一遍又一遍地喃喃，我曾命护苍生，但没了你，这四海八荒又有谁在意我的喜悲？输了你，赢了天下又如何？鲜血溢满眼眶，十万年了，泪水早已枯竭。仰天长啸，妖妖怪！小贩匆匆向后退去，吓得魂不附体，逃得远远。他愣了愣，轻蔑的一笑，东华子府少阳君，看好了，这就是你曾经那么爱的苍生。鲜白的手指轻轻抽出一根糖葫芦，从怀里摸出一颗夜明珠，随意丢在地上。夜明珠在泥水里打着转，莹莹闪着光。小贩迟疑着回来，仓促地拾起夜明珠，不可置信地看了看他，喜不自胜地藏入怀中。他又笑了，小白，这些人，这个龌龊的天下，哪里值得你用命来换？你不知道你是最重要的吗？麻木的，他又向前迈去，不远处是清脆的山峦，山路更加泥泞，他的衣襟衣角满是泥水，不复仙人姿态。何妨？无妨。发丝被雨水浸透，衣服也是。很冷，好冷。小白，你抱抱我。雨水顺着脸颊流淌，身体是冰凉的，心也是。这坐下了结界的山，只有他一人，很安静。小白，我回来了。他踉跄着步伐，终于来到一处平坦，那里竖着一块石碑，他再支撑不住，歪歪斜斜地跪在石碑面前。小白，我回来了。冰凉的雨水沁入嘴角，晕开了血迹。小白，我好冷。小白，你抱抱我。他不曾想过，他一介天地共主，也会有这么落魄的时候。他只知道，没了他的小白，他也就没了灵魂。十万年了，小白，你为什么不回来？泥水浸湿了他雪白的衣裤，你会心疼吗？你若是心疼，就回来好不好？我不要这四海八荒了。你回来呀。远方细雨如烟，山寺铜钟空灵的击打声回荡在天际。世间人怕是都记得十万年前东华帝君的星光结界，世间人也都会记得凤九小殿下冒死闯入的壮举。所有的神仙都知道，凤九殿下为了四海八荒，以元神净化了三毒浊气，稳固了妙意会宁静，继而命运魂飞魄散，不得轮回。所有的神仙也都记得，东华帝君抱着凤九殿下的仙身，在暴雨中坐了三天三夜，失魂落魄。奇怪的是，东华帝君竟没有入魔，也没有随小殿下而去，后来两人便无影无踪。十万年沧海桑田，史料上这件事只是匆匆一笔带过，大有当初墨渊协作下十七弟子司音归隐的草率，没人知道他们去了何处。这件当年惊动四海八荒的大事，就这样掩埋在滚滚红尘中。但只有凤九一人知道，当初东华抱着垂死的自己，周身毁天灭地的气场，也只有东华一人知道，凤九在他怀里
奄奄一息时，轻轻捋了捋他的头发，轻易地蹭了蹭他的掌心。东华，答应我两件事。东华，你不许死。他愣住了，周身颤抖着，眼里的猩红愈加狂烈。也不许入魔。凤九的手指轻轻按在他额间，浅浅一笑。答应我。东华的唇动了动，满眼的疯癫绝望，继而转化为浓浓的悲凉。小白，你不会死的。他花开手腕，赤中带金的血源源不断地流进凤九口中，又从口角回出。东华，不要。凤九轻轻摇摇头。没用的，我知道。我要灰飞烟灭了。东华，你不许忘了我。不，东华，你还是忘了我吧。这辈子太长了，你不能老记着我，很难熬的。凤九眉头皱得紧了些，似乎疼痛难忍。小白，有我在，你不会死的。东华，保重。咳出一口血，凤九攥着东华指尖的手一点点松开。东华，一定答应我呀。东华颤抖着，不可置信地探凤九的鼻息，毫无生气。他试图笼聚九的元神，想收集一缕魂魄送入轮回，却只是空空荡荡。他不信，他不信小白就这么魂飞魄散了。他怎么能怎么残忍？他护住了这个天地，然后留他一个人做什么？讽刺吗？赤红色的魔气在周身缭绕，他低声咆哮。东华，答应我两件事。东华，你不许死，也不许入魔。天降暴雨，淋散了他周身的魔气，却淋不散他满心的死寂与悲凉。他在雨中坐了三天三夜，总算想明白一件事：这四海八荒不要也罢，这东华帝君不做也罢。他自始至终想要的只有小白一个人，仅此而已呀。但现在就是天命所说的无缘吗？也罢，他要带小白走。他没有告诉任何人他去了何处，他将小白葬在了凡间一座被他封下结界的山上。他造了一座小木屋，日日守着他。他说过碧海苍灵很漂亮，但他记得他最喜欢的是凡间。他喜欢凡间的新鲜，喜欢凡间的糖葫芦，喜欢凡间的画本子。也好，他将糖葫芦放在他的墓前，糖浆在雨水中化开，雨淋落了一切，淋不散时光。番外九父子出狱回忆录接诊上书结尾。滚滚愣了愣，空气安静的有些奇特，这安静很脆弱，好似吹弹可破。面前的人好似卸下了周身的清冷，携着暖意的手在他头上揉来揉去。他的头发有些乱了，却不愿反抗。九九也喜欢这么做，他一向表示不屑，但此时他却有着全然不同的感受。那温暖的手终于恋恋不舍地离开，滚滚看着眼前人的双眸，漆黑璀璨，如星河般灿烂。他也是白色的头发，这一点让滚滚无比亲切。仔细揣摩着眼前人碎玉般的话语，滚滚感觉心底有什么苏醒了。你说你是我父君？不错。紫衣神君扶了扶衣袖，嘴角带着一丝微笑。父君是爹爹的意思吗？滚滚迟疑。不错。那人的微笑更明显了些。可是九九说我没有爹爹。滚滚的声音一点点低了下去，不安地瞄着眼前人的反应。他嘴角的笑意缓缓淡下去，声音带上了一丝愧疚与不安。是吗？九九说我是他一个人生的，我知道他在诓我，可是我真的没想到我能见到我的爹爹。那人愣愣地看着滚滚，伸手摸了摸他紧绷的小脸，又看向榻上的九九，轻轻伸出手，似乎想摸摸九九的脸，靠近了，却又蜷起修长的指头，用手背在九九脸上扶了扶。是我对不起他。滚滚感到血液里有什么在流动，眼眶热热的，有些酸。你为什么来得这么晚？紫衣神君愣了愣，看向滚滚。滚滚咬着唇冲他笑了笑，九九很辛苦。你怎么现在才出现？他不想让我找到他。紫衣神君凝视着九九，眼里有无奈，有疼惜，
还有一点别的什么闪闪发光。长时间的沉寂又恢复了那脆弱的安静。良久，滚滚眼角划过一滴泪。你来了，真好。似乎这么多年和久久的艰辛都涌上心头，滚滚慢慢闭上眼。作为一个孩子，却要比久久成熟上许多，照顾久久这么多年，这一瞬终于如释重负。再怎么倔强，再怎么顽强，他只是个孩子，他终于和别人一样有了自己的父君，自己的爹爹。那你以后帮帮我照顾久久吧。滚滚扯了扯那人的紫色衣袖，久久老是欺负我，料想他应该欺负不了你。那人回过头浅浅的微笑，好。番外时论帝君的糖醋鱼，这是东华父子相认后第一次做菜。晚餐的时候，饭桌上一派诡异的局面，一碟糖醋鱼放在方桌正中，一只九尾红狐窝在桌子上，看着那盘鱼一动不动，似乎在做激烈的心理挣扎。一个银发紫衣的神君坐在左边的长凳上，倚着桌子，撑着头，嘴角挂着笑意，看着小狐狸。一个银发的小孩伏在桌上，纠结地看着那盘糖醋鱼。肥肥的一条鱼，上面淋着浓郁的酱汁，还撒些葱花，卖相还不错呀。久久为什么不吃啊？久久你不饿吗？难道鱼有毒吗？似乎能感受到肚子因饥饿而抽搐。久久你不饿吗？我饿死了。终于，滚滚忍不住开口。狐狸听到这话哆嗦一下，两眼放光地看向滚滚，用脑袋把盘子往滚滚那边顶了顶。你饿了就快吃吧，娘亲不饿。滚滚咽口口水，看向父君。东华换了个手撑着头，轻轻颔首。滚滚迫不及待地夹了一大筷子鱼肉塞进嘴里。时间仿佛静止了。当味觉在口腔扩散，滚滚的第一反应就是想把已经咽了一半的东西吐出来。第二反应是把快吐出来的东西又咽了回去。他的表情一定很扭曲。然后他默默地放下了筷子。咸、腥，还带着些许鱼鳞。酱油、姜、蒜的味道直冲大脑，刺激着他脆弱的神经。或许他去捉条活鱼都比这个好吃。滚滚，喜欢吗？东华挑了挑眉。喜欢，喜欢。滚滚哀怨地看着久久。狐狸看了滚滚一眼，又低下头扶着。喜欢就多吃点，让小白也多吃点，我去给你们再做一条。父君且慢，你也来吃一点再去吧，你照顾久久这么些天肯定也饿了。滚滚一咬牙，只得出此下策。我之前试过味道了，太咸太腥，我不喜欢。果然狐狸的口味都与众不同，看样子你也遗传了小白的基因。东华若无其事地点点头，起身去了厨房，留下滚滚和狐狸。滚滚如晴天霹雳打头一般石化，狐狸已经习以为常的样子。久久你吃，凉了就不好吃了。番外十一首次带滚滚回娘家，吃完饭，看着拼命喝水的两个人，东华露出一丝不为人知的笑。小白，你先回桃林看看吧，正好我有些要事处理，一天后去接你。什么？我现在法力被封，狐狸的样子怎么去桃林？走着去。东华揉了揉狐狸的脑袋，放心，我很快去接你。滚滚，你要不要一起带走？还是我带着？想了想，他摇摇头，我可能会很忙，所以滚滚跟我的话只能让程玉带了。程玉，不行，我的滚滚不知道要被荼毒成什么样，万一程玉司命他们把我那些陈年往事扒出来讲，我还有什么威信在啊？小狐狸把头埋到爪子里，一脸懊丧。也对，那你带他一起回桃林吧，怎么回去就不用你俩操心了。东华使劲揉了揉小狐狸，恋恋不舍地松开手，冲滚滚招了招手。滚滚不明真相地走过来，东华把小狐狸塞到滚滚怀里，一声短促地准备好，便扶了扶衣袖。滚滚一脸懵地抱着久久，眼前一黑，然后感觉从什么地方在下落。啊，滚滚尖叫着，终于落到了地上，沉重的撞击让他再次有些懵。关键是还有一只不清的狐狸压在他身上。
却没有撞击的疼痛感，许是因为那满地厚厚的桃花。滚滚愣愣地躺着，看着眼前遮天蔽日的桃花，这是哪儿？起身，四周的桃树绵延不绝，狐狸似乎震晕了似的，摇摇晃晃地站不稳。九九，这是哪儿啊？十里桃林，然而我说了你也听不见。凤九揉了揉脑袋上杂乱的绒毛，叫唤了两声。滚滚满头黑线，好吧，听不懂。忽然，一个玩世不恭的声音传了过来：“这不是小九吗？还有那个小球球，你才球球，你全家都球球。”滚滚愤怒地转身，看到一个极美的哥哥。极美的哥哥身边站着之前父君所称的折颜上神。凤九盯着那只为老不尊的凤凰，等他开口：“哎，最近我这桃林怎么总是掉东西下来？上次是小五，这次是小九，欺负我地上有桃花，掉下来摔不坏。”呀，凤九凄惨地叫了一声：“咦，小九怎么变成狐狸了？”老凤凰打量着他，一脸心知肚明：“少废话，把我变回来呀！”虽不知道到底是如何了，却也能猜个七七八八。极美的哥哥蹲下来，冲着九九灿烂一笑。不知为何，九九好像有咬他的冲动。见真真和小九谈笑着，折颜转过身，冲滚滚点点头：“怎么，东华把你们扔过来的吧？”“嗯。”滚滚叹了口气：“这是哪儿啊？”“十里桃林。”折颜微微一笑：“今天你们就住这儿吧，我看看怎么把小九变回来，省得不好交流。”老凤凰，你终于良心发现了呀。凤九暗自腹诽，终于凤九感知到了自己的手而不是爪子，冲着桃树一指，漫天桃花雨下。终于有法力了，凤九差点喜极而泣。若是变不回来，不知要被四叔整成什么样啊。哎，等等，滚滚呢？回头一看，四叔正捏着滚滚的脸，滚滚揪着四叔的头发，剑拔弩张：“滚滚，你干嘛？”“四叔，放开我的滚滚。”“九九，他笑我是球球。”滚滚的内心是崩溃的，刚刚从这个漂亮哥哥这里了解到，父君就是东华子府少阳君，自己竟然是东华帝君之子，名字怎么也得大气磅礴一些，为何被娘亲扣上白滚滚这奇怪的名字，还让人不由自主地联想到球球。他才不是球呢。凤九正欲解围，看到阳光下的侧颜，却忽然呆住了。滚滚小小年纪竟已有了东华的风范，眉宇挺拔，透着一股英气，看上去完全不比四叔差多少啊。终于，凤九发呆了好一会儿之后，折颜看不下去了：“真真，别闹，还要喊小五他们过来看看小九呢。”“真真。”原来漂亮哥哥叫真真，好幼稚的名字。滚滚揣摩着：“不对，九九抱怨过全家就他名字土不拉几三个字，还说他姑姑四叔名字都挺好听，九九口中的四叔正是这位漂亮哥哥，所以漂亮哥哥应该单名一个真。而且折颜上神的语气不像是喊大名的样子，竟然透着股宠溺。漂亮哥哥是九九的四叔，那诚然不会是折颜上神的儿子，那也就是说喊的是闺名，漂亮哥哥是女的。心中一阵恶寒，滚滚松开了手：“你是女的？”问完滚滚就后悔了：“哪有女的被喊四叔的呀？那到底什么情况啊呀，乱了。”白真脸一黑：“小球球，你在想什么呀？”诚然，可怜的小滚滚有些事情还不是很懂：“我是白真上神，你四爷。”这样啊，滚滚可怜的脑袋不够用了。好在白真没有再为难他：“小九，你说你也是的，醒来就跟帝君腻在一处，迟迟不出门，你爹小五和我们磕完几捧瓜子了，还是一点动静都没有，干脆各回个家了，等你有空了来找我们。”白真瞪了凤九一眼：“好在东华帝君让人还算放心，要不然我们就冲进去看看你是不是醒不过来了。你们想看的不是我醒不过来吧？”凤九无语凝噎。白真甩了甩袖子：“好了，我去找小五，今天一起在桃林吃个晚饭吧。我可不可以说我吃过了？”
凤九知觉喉头一阵痉挛，刚刚被强行喂进去的鱼肉似乎叫嚣着要出来，滚滚下意识捂住了肚子。那你做饭给我们吃呗。哲言冲凤九笑了笑，打量打量他苍白的模样，需要健胃消食片吗？番外十一中秋节，父君，今日是凡间的中秋节。滚滚趴在钓鱼的帝君身侧，声音沉闷。哦，东华抖了抖鱼竿，声音慵懒，要回青丘吗？九九说想去凡间玩。滚滚看着手里的佛经，机械地答话，收回鱼竿。东华起身，父君，你去哪儿？陪小白去凡间。带我吗？东华愣了一愣。哦，走吧。回到太晨宫，已在门框上入睡的凤九映入眼帘。小白，东华上前晃了晃他的脑袋。凤九猛地惊醒，啊，不是钓鱼吗？这么早就回来了？陪你去凡间玩？我就那么随口一说。不等凤九解释，东华把他打横抱起，冲滚滚抬了抬下巴，走吧。正值凡间的傍晚，各个摊位都热热闹闹地摆了出来，吆喝声不绝于耳。一如既往地买了一根糖葫芦递给凤九，看到了滚滚微微低下的头，东华反应过来，又抽出另一根递给滚滚。滚滚接过，满心腹诽，我到底是脑子抽了还是脑子抽了才会跟来？山楂在口中嚼得嘎嘣脆，凤九吞下最后一颗山楂，忽然发现了好东西。东华，东华，麦芽糖。不远处的摊位上，一个老婆婆乐呵呵地拿着两根木棒，将粘稠的糖稀绕了又绕。金黄的糖稀散发出香甜的气味。凤九咽了咽口水，这个不和你给我做的糖葫芦差不多吗？东华偏了偏头，买一个尝尝。滚滚，当然了，最后还是买了两根。黏糊糊的糖稀粘得满嘴都是，凤九费劲地舔了舔嘴角，被东华一口吻住。东华，这里人太多。无妨。舔干净凤九嘴边的糖稀，东华抬起头，看见凤九血红的小脸以及捂着脸的滚滚，还是不应该带他出来。东华，中秋节的月亮好圆啊。扯了扯东华的袖子，凤九仰望着天空，空中皎皎的一轮明月散发着柔和的光泽。想不想上去？东华的声音和月光一样柔和。啊，凤九还没反应过来，便感觉自己飘飘悠悠地飞了起来，似乎是随着风飞的，又似乎是顺着月光向上升起。哇，仙子，快看啊，仙子和郎君。地上的人纷纷惊叹起来。凤九推了搂着自己腰的东华一把，你看你又闹出这么大事。他忽然有些惊慌，四下看了看，又推东华一把，滚滚呢？滚滚哪儿去了？我刚刚把他瞬移回太晨宫了。东华揉了揉他的头，太碍事儿。说话间，脚下已是飘渺的云雾，月亮近在眼前，大而明亮，不远处是一条闪烁的星河。星河诶，东华。凤九激动地叫起来，忽然被轻轻抱起。东华飞到星河上空，似乎在星光上行走，头顶明月，脚踏星河，四海八荒再无如此唯美的画面。东华，凤九窝在他怀里，轻轻挑起一缕银发，要永远在一起。停下脚步，在怀里可人的唇上深深一吻。好。